春天花会开在4月2日播出第3期，在第一阶段竞唱后，20组选手成功进入第2阶段，以小组的方式争夺绽放席位。在第2阶段的点评环节，伯乐华晨宇与雷佳即兴哼唱湖北民歌《龙船条》，带领观众回忆家乡的童年歌谣，唤起记忆深处的民乐声音。其实，华晨宇很早之前就聚焦过民歌的多元创新，他过往改编的《南屏晚钟》《天堂》《阿里山的姑娘》等曲目，也唤起了大众对于民族音乐创新的认知和喜爱。节目制片人也谈到，华晨宇独特的音乐理念、音乐改编方法、鲜明的个人风格，这些都是邀请他来担任节目伯乐的原因。也期待在接下来播出的春天花会开中，华晨宇能分享更多关于民乐改编的想法，跟博乐团与选手一起更自由地交流音乐。